韩国的赌桌上有这么一个规定，为了防止有人出老千，所有人都得把衣服脱得只剩内衣。如果一旦被发现出千，最后的结局将会是剁手剁脚。而小帅却不一样，他可以通过纸牌上微小的细节看穿一切手段。要问他为什么会走上这条路，是因为他天生就是赌徒。8岁那年，他就在学校利用签术赢光了小伙伴的所有卡片，长大之后更是赢遍学校无敌手。然而就在一场赌局上，遇到了他可以为此付出一生的女人。当看到小美绝世容颜的那一刻，小帅的眼神已经直了。看见女孩离开他，立马转身追了出去，送出了人生中第一朵花。没有想到小美故意戏耍他，他哥哥听见声音立马跑了出来。虽然被揍得鼻青脸肿，他还是记住了这个可爱的女孩，对着女孩痴痴的傻笑。这天他的爷爷因为欠赌场的钱被抓了起来，打斗中小帅不小心捅伤了赌场负责人幽灵。他的妈妈知道后，拿出钱让小帅出去躲一躲，暂时避一下风头。临走前他去见了小美一面，告诉对方自己要跑路，如果再次回来一定会风光的迎娶小美。就这样，小帅狼狈的离开这座城市，去投奔了自己的表哥查理。但这小子也不是个省油的灯，他给小帅介绍了一个在赌场的工作，这里的规矩非常严格，就算是有警察过来临检，也有专门的负责人组织大家排好队，有条不紊的转移众人，然后安排好车子送赌客离开。等到警察来了，这里就变成了一间会议厅，同时送上一盒上好的华子，这让小帅大开眼界。和这里相比，他在老家的小打小闹真是不值一提。为了生计，他在赌场卖起了泡面，凭借帅气的形象，在一众富婆中也是混得如鱼得水。不曾想一颗筹码突然滚到了一双性感的高跟鞋下，女人修长的双腿和火辣的红裙立马吸引了小帅的视线，让他继小美之后第二次眼睛发直。女人走着性感的步伐来到小帅的面前，把筹码还给了他。果然男人看见美女就胡思乱想。就在他脑海里幻想的时候，表哥突然叫醒了他，社长指明要见小帅。经过5个月的辛苦工作，社长也看出了小帅的能力，给了他一次走上牌桌的机会。然而小帅也是不负众望，把几人带来的钱赢得精光，从此便一发不可收拾。不管是和尚还是财阀，都不是小帅的对手。气得和尚直敲木鱼，社长看着一次比一次多的钱，也是乐得合不上嘴。从此他成为了赌场里的台柱子，而他的表哥却变成了送泡面的。曾经他奢望的女人也开始跟他约会。在一次醉酒中，小帅误把她当成了小美，两人也就此产生了关系，开始交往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他的社长也盯上了女人。这个女人名叫于智妍，是一个寡妇，她继承了老公的100亿财产。社长就是看上了这些钱，想要给她下套骗取钱财。这么重要的任务当然落在了小帅的头上。几人商量好对策，先让大美赢走大量现金，这会让他逐渐失去理智。可看着女人赢的钱越来越多，小帅的心情也愈发沉重，毕竟这可是自己的女人。小帅最终还是找到了大美，告诉她这全都是社长的计划，走前还特意告诉她不要再来赌场。可小帅还是不太清楚大美的身份。没几天他再次组建了牌局，一桌人就他自己是外人。几人决定收手拿捏小美，可本来必胜的局面，最后的结局却出乎所有人的预料。他再次赢走了所有现金，社长也因此破产关闭了赌场。小帅和表哥只能另寻工作。很快他们找到了一个4眼胖子，也是一个赌钱爱好者。兄弟2个本来打算赢他一笔钱，可叫进来的牌搭子却让小帅不知所，他竟然是小帅心心念念的小美。随着猥琐眼镜男的手落下，女人站起来打开窗户，露出不知道什么颜色的底裤，裙底的风景立马吸引了小帅的目光。果然小帅中招了，从此刻开始他再也没有赢过，不光输掉了带来的现金，还欠下了近10亿的赌债。看着门外的场景，他不得不在欠条上按下手印。小美也跟着猥琐眼镜男离开。可是没想到，眼镜男竟然认识之前的社长，还把小帅和大美交往的证据给了他。社长认为是2人合伙骗了他，于是委托眼镜男把小帅抓了起来，砸了他一只腰子，还废掉了他的右手，并且像狗一样把他用铁链拴住。出去后，他本来想去找社长报仇，没想到眼镜男翻脸不认人，把社长举报给了警方。从此小帅流落街头，只能靠着别人的残羹剩饭辜负。而这时小美竟然找了过来，带着他饱餐了一顿，然后给了他一笔跑路的费用。小帅这时还死要面子，想要拒绝，可紧接着小美就说了一个让他绝望的事实，原来表哥早就和眼镜男串通好了。小美起身露出裙底大好风光的时候，2人趁着小帅被吸引目光，然后偷偷换了牌。小帅很愤怒表哥会背叛自己，他还想着去找眼镜男报仇，却被小美一巴掌打醒。最后小帅不得不接受现实，再次坐上大巴跑路。他什么都不会，只能又操起老本行。由于右手被废，拙劣的出签手法很快被人识破。眼前的大叔用签术救了他一命。等出去后，他追上了大叔，看着后面跟来的小混混，他把一沓钱放在了大叔手里，这也变相的说明2人是一伙的。看着跑过来的几人，他也只能跟着小帅一起逃跑。从此小帅就赖上他，一心想要拜他为师。这小子把人情世故拿捏得死死的，把大叔安排得明明白白。大叔也终于同意收他为徒，但他并没有教小帅任何千竹，而是一直在教他识人术。通过眼睛瞳孔的收缩和脸上的细微表情，就可以暴露其内心的想法。
大叔带着他先是从最小的家庭赌局开始，看遍各种出签手法和脸部变化，在日益渐变的过程中，小帅的签术也愈发成熟。可这天他竟然碰到了坑骗自己的表哥，此时的他一身狼狈，眼看小帅就要拿镐把抡他表哥只能说出了当初社长的阴谋，原来一切都是计划好的，所有人都是社长的帮手，只有他自己不知道，从他进赌场的那一刻就被盯上，就连大美也是社长找来的同伙。他用美人计套住小帅，就是为了砸下小帅的腰子换在社长的身上。更可怕的是，小美因为救下他被眼镜男卖给了别人。小帅得知后带着钱想要帮他赎身，不曾想老板竟然是他之前捅伤的幽灵。看见包里这么多的现金，幽灵给了他一次机会，让小帅和小美赌一把。为了防止出签，分别锁住了两人的一只手，如果小帅赢了就留下右手带着人走，如果输了就留下右手自己走。小美先开始选牌，谁的点数大谁就是赢家。轮到小帅的时候，他慢慢划过所有纸牌，等到大美的瞳孔开始收缩，小帅毫不犹豫地选择了自己的纸牌。大美翻开牌竟然是对9，幽灵感觉自己已经稳胜，可这时候小帅竟然翻开了一副对10，最后小帅赢了，可他却拿着刀子扎进自己的手。大美赶紧跑过来撕开衣服帮小帅包扎，两人各自叼上一根烟，用那张借据点燃香烟，这一幕简直摔爆了。可幽灵还是不想轻易的放过两人，他以各种理由留下小美。现金就在小帅愣神的空档，他的老师突然出现，毫不在乎的抛出赎金。幽灵见状不得不让几人离开。回去后，小美就躺床上睡了2天2夜。老师劝小帅带着女孩去过正常的日子，因为他的手就是一个叫阿鬼的人砍掉的，他不想小帅最后和他一样。等小美醒来后，三人确实过上了一段无忧无虑的生活。可事情不会就这样过去，眼镜男知道了小美被救走的消息，他派出了手下最强力的打手。小帅本想反抗，却被男人2拳放倒。为了掩护两人，大叔失去了生命。小帅开始反击，四处召集人手，准备对眼镜男展开复仇。而他竟然再次找到了大美，他想让女人凭借美貌去勾引眼镜男，并许诺事后给他1半的报酬。女人也答应了下来。黑丝少妇坐在男人面前搔首弄姿，可对面的眼镜男竟直接打开门让女人滚蛋。然而他的目的已经达到了。在眼镜男出门的时候，小帅用定位器追踪到了他的行踪，之后根据路线找到了他藏匿起来的钱财。小帅拿走了1半，把另一半举报给了警方，眼镜男也因此成为了通缉犯。第2天，小帅带着小美见到了大美，他竟然想让小帅和他一起走，可小帅告诉女人小美已经怀孕了。大美拿着钱转身离开，而他转身后的眼神里已经有嫉妒之火在熊熊燃烧。果然，他又找到了眼镜男，把小帅的2个伙伴抓了起来。小帅收到信息，只能带钱来赎人。狭窄的空间内，对方人数占优势，小帅直接把钱浇上汽油。眼镜见状，只能把2人先放了。可小帅并不打算把钱留给他，一把火点燃了钱箱。等眼镜把火扑灭后，才发现里面竟然全都是白纸。他立马带着手下追了上去。就在开过一个路口的时候，一辆车突然撞了过来，眼镜男趁机把钱拿走。等小帅醒来后，却发现小美的腿上全是鲜血，她竟然流产了。眼镜男和大美来到了一处码头，刚站稳脚步就被人蒙住了头，原来又是大美搞的黑吃黑，而且他竟然和幽灵搞到了一起。事后2人一起规划着美好的未来，幽灵顺手拿出了2瓶饮料庆祝，然而大美却被迷晕了过去，还被丢在了垃圾堆里面。这小子真的不懂得珍惜资源。幽灵带着钱找到了自己的叔叔，他就是砍掉小帅老师手掌的阿鬼。看着箱子里的钞票，他却是发现了端倪。阿鬼把钱直接倒在地上，在箱子里翻出来一个定位器，而这时小帅已经找了过来。他本来是来想杀眼镜男的，没想到却碰到了老师的仇人。眼镜男也在此时出现，一见面就直接跪在了阿鬼的面前。这老家伙也是很脾气，大家都是赌徒，那就用专业的方式了结这段人缘。奈何此时在阿鬼的地盘，眼镜男不得不同意这个说法。双方都派出2个人，加上阿鬼就是5个人的赌局。可眼镜男并不精通千竹，为了防止几人耍手段，他竟然提议脱光衣服再进行赌局。听到要脱衣服，大美不再墨迹，剩下几人也跟着有样学样。这不仅是实力的对拼，还是精神的博弈。阿鬼第一个掀开了底牌是1对4，剩余的几人却犹豫不决，于是他按下了警报。门外的打手瞬间冲了进来，他挨个掀开几人的底牌，并且还报出了准确的点数，而这些花牌是大美带过来的。临走前，他报出是眼镜男给的花牌。赌局继续，阿鬼故意羞辱小帅的老师，从而激怒小帅。当他听到阿鬼的言语后，再也忍不住开始出手。他用签术多抓了1张牌，然后利用点烟的动作把牌塞到了小美的屁股下面。可这简单的小动作自然逃不过阿鬼的眼睛，他让2人把双手举起来，信息满满的说出了小帅的手牌。没想到小帅根本没在怕，小美也跟着全部梭哈。当要打开底牌的那一刻，他竟然只有1张10。接下来，小美走到一旁，当众脱下内裤，花牌竟然消失了。小帅给小美穿上了外套，带走了所有钱财。而阿鬼这时竟然玩不起，没想到小美的哥哥也突然开枪，眼镜男都被打成了马蜂窝，但小美的哥哥也身受重伤。不曾想刚出门他就拿枪对着2人，他竟然想要独吞这笔钱。这一幕也被阿鬼看见，
但两人只能看着他开车逃离此处。等来到市区后，他却打开后备箱挥洒了所有现金，最后因失血过多身亡。事后，小美伤心地守着哥哥的骨灰。这时，一个快递突然送上了门，原来这都是哥哥安排好的。他故意当着阿鬼的面抢走所有钱，为妹妹二人摆脱了阿鬼的报复，然后在马路上挥洒现金，就是不想让阿鬼知道具体的数额。他藏起来的那些钱也足够两人下半辈子安家立业。他用生命为两人换来的全身而退，小帅也就此金盆洗手。之后，他被传说为韩国的神之手，而那张藏在小美屁股下面的花牌，到如今都是一个谜底。